来看一则即时新闻，贸校部长哈沙马利说，内阁今天议决，从12月1号起，以管制性浮动方式来决定论95汽油和柴油的价格，而新油价会在12月1号公布。这也意味着下个月开始，油价不再有津贴。哈沙马利说，油价会依照每个月的平均国际油价来计算，以决定呢油价的高低。所以呢，到时候油价会依照市场浮动以整数计算。例如呢，国际油价是20.27，政府就会定价20.33，根据呢11月19号的国际油价，每公升的九五汽油价格就是20.27。政府呢目前并未补贴油价。10月2号呢，九五汽油和柴油的价格上涨23。11月18号，政府宣布论97汽油呢降价23。因为呢国际原油价不断下降，一些民众要求政府呢也应该调低九五汽油和柴油的价格。